这个时候，金夏应该已经歇息了吧？不过才分开一日，他就已经很想他了。孙万里很是狡猾，恐怕已经收到了线。风声知道京城那边开始怀疑他了，所以他在苏州城郊的那处私自开采的硫磺矿才会在一夜之间人去楼空。不过孙万里应该还没有怀疑到他的头上孙万里通乌的事实，其实算是很清晰，只是苦于没有直接的证据。陆毅曾想过动用锦衣卫的特权先抓了孙万里审讯，不过因为孙万里大盐商的身份太过特殊，与江浙各级官府又有着密切的关系，若是直接抓人，恐怕会生出其他事端。如果苏州那边顺利的话，找到从公房撤离的人进行审讯，得到有用的口供，或许就可以名正言顺的抓捕孙万里进行审讯调查了。只是苏州那边的情况怎样，是否有倭寇，他不得而知。他有些担心金夏岑夫。陆毅叫了一声驾驶马车的岑夫，大人有何吩咐？你飞鸽传书给苏州那边我们的人协助配合金夏和杨岳的同时，一定要确保他们的安全。陆毅吩咐道。属下明白。岑夫应道。天刚蒙蒙亮，金夏和杨岳便离开了客栈，去找在苏州的锦衣卫暗探了。锦衣卫宋林跟金夏和杨岳说明了这些日子他调查的情况。他查到孙万里在苏州的宅邸不少，分布在苏州城中各个位置。这2天他也走访了几个孙家宅邸，可是都没有查到什么在宅邸附近，没人目击到有人运送货物进出。金夏和杨岳决定和宋林再分头行动，走遍所有能查到的孙家宅邸，看看是否能发现新的线索。可是走了一整天下来，已经走遍了所有孙家在苏州已知的宅邸，却还是一无所获。正在一筹莫展之时，金夏忽然想到了孙家少爷孙胜文，他为何会突然出现在苏州？会不会和公房有关？虽然金夏觉得孙胜文这人没什么脑子，就是个傻子，并且应该没有参与和知晓他父亲的那些交易勾当，可现在所有线索都断了，所以不如跟踪监视一下孙胜文，或许有意外收获。在走访孙家宅邸时，金夏发现孙胜文就居住在苏州城东的一处宅邸。金夏和杨岳负责盯住了孙胜文，而宋林则负责继续调查孙万里在苏州是否还有其他可藏匿公房的人及器械物件的地方。金夏和杨岳盯了孙胜文一天，发现他上午一直在宅邸里没有外出，午后他乘马车外出去了一家酒楼和几个公子哥儿喝酒吃饭。临近黄昏时，一行人又去了青楼，直到快子时，孙胜文才从青楼出来。这纨绔子弟是玩儿了一整天啊，感情儿我们这是白白浪费时间跟踪了他一天。杨岳无语，我看跟着他查不到什么了，不如明天我们和宋林一起去调查吧。如果还是一无所获，那只能回杭州了。你可别忘了，明日是陆大人给我们的最后期限。我知道明天是最后一日。金夏蹙眉思考着，突然想到了什么，我想去套孙胜文的话，你等我一会儿。你想干什么？别乱来啊。杨岳担心道。放心吧。金夏拍拍杨岳的肩膀，你一会儿跟着我见机行事。金夏看那孙胜文和几个公子哥道了别，正要上马车时，赶紧装作路过的样子，从距离孙胜文2丈远的地方走过。是你？孙胜文转身准备上马车时，正好看到了金夏，很好，上钩了。金夏装作没有听见，继续往前走着。他听到身后一阵急促的脚步声，然后胳膊被人抓住了。金夏挣脱开来，回头看了眼孙胜文。孙少爷，有何事？我倒是想问你，大半夜的怎么会一个人走在街上，还碰巧被我遇到？孙胜文脸上带着轻浮的笑，你不会是故意的，想要接近我吧？别不要脸了，我没这个时间，更没这个兴趣。金夏冷冷道。继续往前走着。你要去哪儿？上马车，我送你去。孙胜文跟上金夏，拦住了金夏的去路。不必了。金夏绕过孙胜文，继续往前走。孙胜文却依然跟在金夏身边。金夏似是无意的看了眼杨岳躲藏的方向，向他暗暗使了个眼神。杨岳心领神会，小心翼翼的跟在金夏和孙胜文后方。他摸了摸自己的额头，竟然出了一脑门的汗。金夏，这应该是
跟美人计吧，算是吧。杨月叹了口气，若是被陆毅知道今夏今日这般，恐怕他和今夏毒药惨了。苏州城的夜晚是热闹，即便已经很晚了，街上还是有零星的小摊子，有深夜觅食的人，有行色匆匆的路人。你这是要去哪儿，去干什么？孙胜文和今夏并肩而行，不停的搭话，我为何要告诉你？今夏侧头看了孙胜文一眼，我倒是看得出来，孙少爷刚刚采风流快活完，怎么了？我去青楼风流快活，你吃醋了？孙胜文调笑道：吃你大爷的醋啊！真不要脸！今夏在心里鄙夷道：看来有钱人家的少爷就是快活，在杭州城玩够了就换个地方接着玩。我来苏州可是办正事的，顺便来玩玩。而孙胜文道：也可是来赚银子的，想不到孙少爷还会想着出来赚银子啊！今夏淡淡道：要不是我爹逼着我出来接货，我才懒得来呢。孙胜文嘟嘟囔囔道：接货！今夏心里瞬间警觉，孙老爷让贵为少爷的你来亲自接货，那想必这货很重要了。今夏试探着问道：有什么重不重要的？不过是一些丝绸绣品而已。孙胜文嫌弃道：我爹就是做丝绸生意起家的，原来在苏州就有绸缎庄和绣坊，后来做了盐商，就不怎么管苏州的丝绸生意了，所以就把苏州这边的绸缎庄和绣坊交给我管了。今夏沉思着，越发的觉得孙万里让孙胜文来接货之事不太对劲，而这些货品恐怕不仅仅是丝绸绣品那么简单吧。而孙万里让孙胜文来接货，恐怕是因为知道外界的人都向来认为孙胜文吊儿郎当，由他负责接货肯定不会被人怀疑什么，所以才这样安排的。那么明面上的货品是丝绸绣品，其实暗地里是借由运输这些丝绸绣品偷偷的转移运输时么东西吧。大型的器械不太可能，那么很可能是提炼好的硫磺。你在想什么？孙胜文问道。没什么。今夏回过神来，我过2日就要接货出城回杭州了，你还要在苏州多久？我看你家的少爷也不懂得怜香惜玉啊，居然让你一个姑娘家出门办事，我看你不如孙少爷。今夏打断孙胜文的话，我到住处了，你也别再跟着我了。说完转身走进了前方的一家客栈，大概过了一炷香，在确认孙胜文已经离开后，今夏从客栈后门出来了。杨月正倚在一棵大树下等着他。你真是胡闹，要是被你家夫君知道你使美人计，不光是你死定了，我也死定了。杨月抱怨道：真没出息，别说那些没用的了，我跟你说说正事。今夏和杨月边走边说着刚刚从孙胜文那里听到的事情。